平常会穿黑丝吗？里面，今天我感觉有点姐姐风。Nice。喜欢那种高高瘦瘦的，比较阳光。这是贤妻良母类型的，有一点点，就过于的对人家好。恋爱脑吗？我觉得女生都会有一点点。看人真准。买房买车是不是男生的责任？双打，我觉得都是双向奔赴这样。但是你男朋友打呼，你会跟他分手吗？这个不会。打呼，我觉得是一个人正常的。你觉得自己好养活吗？还可以，都自己养自己的。